暑季时一结束，台上的灯光齐闪，而桃园灯会26公尺高的主灯齐天创鸿运，也同时亮灯，七彩的颜色搭配4D 折射的美猴王，在夜色的映照下闪闪发光。不止有史以来台湾灯会最高的主灯成为目光焦点，其他像是用10000片玻璃制作的水晶玻璃宇宙塔，还是童话梦工厂灯区，美轮美奂的各式花灯，还有水上的剧场表演，让不少游客看得目不转睛。今年首度在桃园举办，绿营执政地盘有这么大的盛事，总统当选人蔡英文也亲来加持。Lamigo 棒球队的吉祥物元气小子抢着要跟小英合影拍照，带动现场气氛。蔡英文在桃园市长郑文灿的陪同之下，也走马看灯，难得轻松一下。记者林中正、廖玉志，桃园报道。